能够帮我们解决问题。如果文化局能够保存范围，又不监督我们的管理机关来修复的话，空留有我们居民的一个困难在这里。留有文化的价值，没有单位要负责的维护的破房子，反而是制造更多的问题，给代际居民的一个烦恼跟受罪。以上报告，谢谢。好，谢谢高里长。哎，廖全成廖先生。主席、各位委员、各位长官、各位先进，大家好。本人是建国北路一段23巷4号甲种建筑原住户廖全成，曾任职行政院环保署近20年，家父为台铁修退休员工廖顺正，为本案历史故事人物之一。首先感谢贵审议会102年8月15日通过本案保存维护计划，增列保存包括我家的甲乙种建筑。本次意见如下：一、本案从未听过有人反对解除建国北路一段11巷东侧历史建筑。后方修车店老板多年不知紧邻历史建筑，他知道后赞成解编。二、原住户、附近邻居、过路人，近10年来我交谈过的人都说，长期让整批优美的木造老房子坍塌，很可惜。继续狂烂下去，不维护，政府会背负越来越多的责任。三、本案民国99年、100年到100年间陆续还屋，近10年来，本人单独自立应急维护父母旧宅，防台风漏雨入侵破坏，流浪汉入住，10年实在是太累了。全区房屋时，房屋况都不错，但时隔这么久，许多物已全垮到地面，是否达到保护文化资产的目的？四、台风季节又近，建请政府是否考虑至少对本案保存区减速加强做应急防风雨措施，以免保存区屋况再恶化。五、建筑北路一段17巷1号3号是砖造新屋，位置分隔保存区的木造老屋群，颇为突兀。附近邻居说看不出它建筑之美与特色，建议是否考虑解编拆掉，恢复绿地，使木造老屋群恢复融合，也使再利用的空间动线及意涵复合为一，让保存区确实很密集的历史建筑有最起码的平衡空间，还原当年历史风貌，这是重点之一。还原当年历史风貌，未来可提供民众休憩，也让将来无数参观者更称赞本案建筑户外空间舒缓之美。六、本案保存区第一代原住户有许多不是机务段员工，敬请考虑是否适度修正历史建筑名称，以符合历史事实。这里是我生命的原乡，精神的根，大时代的精神，小人物的故事，保存于此，更丰富我们土地和文化的记忆。恳请各位委员，是否以更高的历史建筑保护目标支持并加速转案？谢谢。好，谢谢廖先生。哎，张唐敏先生是张展还是张展先生 ？OK， 好，请。主席、各位委员还有各位长官、各位先进，大家好。我是张展明，我在朱仁里居住超过60年。当我看着本区从繁华一时到逐渐斑驳没落，我一直有非常深的感触。但是我在台北市其实有其他地方新房子可以住，但是我对这个地区朱仁里有独特的感情，而选择继续住在这边。基于对未来期待，我想提出我自己的看法，供委员们参考。希望能和政府共同打造本地区驶向更优美之、更好美好的都市空间。第一，首先60年来，我看着巴德路从喧嚣热闹到宁静萧条，看到台北市其他地方都有非常良好的建设发展和蜕变。反观我们看到朱仁里这个地方，不仅几十年来的发展停滞不前，甚至每下愈况，一步一步走向衰败。看在我们在地居民的眼里，真的感到非常非常的难过。二，自从铁路局宿舍的住户搬迁之后，这才是真正朱仁里噩梦的开始。本区的居民居住环境非常快速的变化，蚊虫滋生，乱丢垃圾，随地便秘，不看也不是，看也不是的状况日渐严重，甚至走在巷道里面都会觉得害怕。我想我和我的邻居们都感到不堪其扰。三，其实我们以在地居民来看，内心最大的盼望就是说，我们住在这里将近50年的老公寓里面，
是很想改善居住品质的住户，但是我非常支持期待国家住都中心所提出兼顾文化的资产保存跟都市更新开发的方案，希望可以亲眼见证这里的蜕变。以上几点看法，希望委员们可以纳入考量，谢谢。好，谢谢，谢谢以上三位的发言，然后请教各位委员有什么意见？好，来请邱委。我觉得终于这个启动了啊，这个国家的这个都更中心能够承担起这么大的一个责任，我觉得这个是保存跟发展啊，可以双赢的一个很好的案例，不但是全台湾都在注意，我觉得国际间都会来了解这整个的这个规划的政治过程啊，包括我们今天的会议的所有的记录。那么，这个张文哲先生，我们也是因为他也是都发局出身的啊，他非常了解这个台北市都市发展，能够来承担这个工作。那现在也有很好的团队在做这个工作。就是我想说，102年到现在，当然民建署也开过无数的这个不晓得多少次的会哈，在国家会议中心啊，或者各个地方都在。为什么每一次这种事情都要那么久，让那个简直是扰民，让民众非常的不愉快。那我是希望这个是一个很好的案例，在都市发展里面哈，每次文化资源保存都好像是跟都市更新是没有关系的。其实文化保存尤其是都市保存 urban conservation 就是都市更新的一部分，可不可以把借由这个案例能够向社会大众的宣导，这个是可以共同参与民众参与的重要性啊。那这个区间建筑是不能够把这个只是当时的修复再利用的案例。那我觉得我们文史委员常常会背很多黑锅哈，因为像我们指定完了以后就不晓得发生什么事情，除非说这个都更中心或者营建署请你去开会，你多多少少都知道的。我幸亏是一直都在包102年到现在，所以我知道的比较细啊，而且整个过程。我们可不可以文字委员都知道未来我们对指定的立线五期的再利用后来成果是什么，能不能有这样的这种资讯呢，及时能够让我们委员在开会之前就能够了解得更清楚一点。不然我们今天好像来开三个对要去解除这个历史建筑或者古迹的会，好像太沉重了啊。以上。好，谢谢。来，徐老师。因为最后一次会所提出，我也花很长的一段时间才把它搞懂。刚刚这个承办单位报告的大概数字，哦，根本就很难懂。实际上今天的主题是，基本上是我来跟我各位在做分析。第一个就是把这两栋加进来，这个大家都没有见。第二个，这一户跟这一户，这一户是在防火圈的，这一户是占用的道路，这两户占用的道路，所以这三户是后来盖的砖道，要解除，我想大概应该到问题。下面两个一样就有比较的问题，第一个，他把这个东侧这个部分全部解除掉，然后把这四个蓝色的部分把移到这边，这是第三个。第四个案，这个本来不是的，他把它化成范围，其实这四个案，所以我想还是大家比较清楚。实际上我们在最后一次组织会，我们是提出了，一直跟他讲，跟这个朱中一讲，这个你要解除或者要移除，在审议会会争议，你们必须要做些方案来质疑，但是实际上没有拿出的方案。实际上我在当时也提出一个方案，当然他们要把这个解除掉吧，主要是因为这个八德路，八德路因为它有推出的关系，它这个可以盖得很高，但是深度不够，所以他希望能够把它扩编，把这个地方做个杜根更好的发展。当然在杜根当中，这个新建的是一个好处，但是我个人认为，就这个长长的巷子，
非常有感触。啊，你站在这个讲的一个弯弯，你把这个几乎三分之二去掉以后，这个感觉没有。这个房子为什么会一段一段一段？因为当时为了防火，它每一间房子还有防火渠道，然后还有防火，这在都市上，都市发展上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所以，是不是能够还是把它当做一个例子？这边的保存是没有问题的。啊，你说这个太破烂了，不能修，这不是废纸的理由。我们很多的房子都已经完全消失了，都还是把它重建起来。我觉得就不是一个废纸的理由。那这一段的话，如果是历史建筑，我们可以把它做一个比较好的利用。你可以把这个新建的建筑跟它合并来做，那至少把这个地面或者把前面翻过。像有很多老街，迪化老街，你把门面保留着也很好。那至少这个项目很完善。所以我就觉得很多方案可以去提，但是好像给我们的选择好像只有这个，除了废纸就没有了。那我想是不是，如果刚才邱委员讲的，如果说我们以后还要跟市民做一个交代，告诉我们怎么样更新，怎么样保存，那我想如果是冒着这样提出去，很多市民不可能。为什么我们把好好的东西呢？为了发展。好，谢谢邱委员，来请各位代表来一天。好，王委员。主持各位委员，大家好。那天专委员的时候，跟徐老师也一起出席。那个刚刚那个组长报告的时候，我们大概提出个问题啊，就是说，你当初登录有个很清楚的理由，那你绕废纸也应该有一个很清楚的文化资产的理由，而不能用。现在建筑物的那个，因为它的毁损失去原有风貌，这个借口作为它废纸的理由，应该要提出了文化资产的。所以其实我比较期待的是，原来是你今天提出来这个废纸的讨论的时候，应该要有一个另外跟我上次专委员会完全不同的看法。可是事实上大概都没有另外再做这个讨论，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要很要紧，部分中心就应该说我们一下，谢谢。好，各位委员来请啊。这个地方我们上次在薛老师的那个召集叫我们现开，而且我们也去了几次啊。其实这里面还有许多没有被，比如说有好多老树，有虽然这边有了啊。那第二个就是还有一些防空洞。我们在那个巷弄之间可以看得到。那我们的看法是这样，刚刚那个邱老师已经讲说，如果我们那时候102年指定了，然后因为没有好好的维管，那到底谁要负责？那等它烂了以后，我们再说我要把它移出。我觉得这样的观念对我们对因为当地很多居民都觉得它这里有它的历史记忆的时候，我觉得那是一个错误的一个教育哈，而且是错误的示范。那我们上次有提到说，刚刚薛老师讲的，他本来是要盖在前面嘛，有没有可能有相看的一个机会？那事实上，我觉得在历史建筑里面并没有这样原样的条件。你有机会把那个纹理保持的时候，有没有可以设计，就是建筑师可不可以想一些替选方案？今天是完全看不到他未来要做什么，也没有替选方案，所以就只告诉我们几号几号。其实如果委员没有去现场，搞不清楚几号是什么，几号是什么。所以这个完整性我们认为是非常重要的。那我记得上次张昆正老师也提到，沿着八德路这一条是早期非常热络的一个商店街，它的形式是跟现在的遗嘱保存区那个格式是不一样。那你今天把它移过来的时候，我觉得那个历史的意义跟追踪是好像没有办法连接在一起。所以我大会考虑嘛。好，以上，谢谢。好，谢谢郭委员，来请。那我有讲哈，第一个就是当年登陆会有去嘛，我有在。那当年登陆的理由，最大的理由就是基层员工这个四个字啊，基层员工大概就是含的是这个样子，这个没错。但是现在再来看呢，有几个当年不小心放上来的，就是
就是这个增建，增建的，还有这个增建，甚至包括这个也是增建的，因为当初这个去的大概是那当初没去的是这个，因为进不去，所以就没有高阶的宿舍这个事情。那所以这个我都觉得一二三加上这个四呢，大概都可以废止啊。啊，第二个呢，就是如果要把这个加进来呢，那个理由可能要修了，啊，是独立成两栋的，因为它属高阶的，不属于基层员工的。那甚至呢，今天那个理由里面有写的机务段，那当然这里面有很多非机务段的啊，这个当然看看怎么修改这个政策，但是大方向呢，当然算基层员工的，当然那个高阶的主管算不算基层员工呢？好像也可以啊，看起来好像可以，但这个理由大概都还可以再处理啊。这个啊，第三个呢，这个要遗嘱的未来的遗嘱呢，这个可不可以算定夺土地？我也比较怀疑啊。啊，因为包括它的前身也跟这个也不太有关啊，所以这个要叫定夺土地呢，而是说指定为遗嘱地区啊。这个那遗嘱地不是我们的遗嘱保存区，不是我们的法定名称啊，所以这个当然这里应该有所的考虑了哈。所以大概这个部分可不可以废止呢？那理由哈，这个可能如果我看这个报告，这个我们区域建有的这个报告里面呢，甲乙种宿舍目前来讲大概也是倒一半啊。如果那个，如果这里面因为什么什么倒塌这些都可以废止的话，那这个可以登录吗？这也是一个怀疑的地方嘛。啊，就说我们的报告那个一在这整个做区域建的这个报告里面，甲乙的132、133页、133页大概都倒了一半啊。那个看来，当然它大股都还在了哈，当然也可以独立来思考啊。只是用这个理由可不可以把它废掉？这个是一个大问题啊。大家就是一件，谢谢。谢谢李委员，来，请问各位委员还有其他意见？好，来请。各位委员的那个意见我都了解了。那当时102年的背景，就像刚刚李长所说的，其实这个建的方案哈，其实是居民提出来的。那因为当时居民就提出来说，因为八德路这个地方哈，如果那个商业断掉的话，然后这个地方就连不起来，所以他们希望在这个地方，哦，是有新建的那个建筑，那这样的话它就有生存的问题。那这个地方呢，是上次像今天廖先生在聊到的，他们非常希望后面可以保证，他们觉得这个建筑状况其实比这边的状况要好非常多，哦，所以希望这边可以保证，所以才提出建议说，我们是不是把原来这样的一个保存面积移到这样子的保存面积，所以市场保存面积是有样的，有改变。那它的好处是，虽然我们所有保存人都不赞成遗嘱这个，其实大家都不赞成，可是呢，它的优点是我以后从路上我就可以直接看到这边有一个历史建筑的区域，所以我在景观上面来看的话，我这边一个历史建筑区域，然后这边有一个这个新的这个商业区，所以对居民来讲，然后公园移到里面。对这个地方的居民来讲，他们觉得这样是比较好的方案。哦，所以当那个里长刚才说到说，其实希望这个这是大家居民的期待。哦，那上之前那个委员，为什么会赞成这个方案？为什么在另外在大会会通过？其实也是基于这个这样子对当地的居民比较好，这样一个方案，因为它这个面积真的蛮大的，然后这个地方又有新建的这个6层楼的建筑，所以其实把这个上的地给隔断了，哦，所以才会觉得说，虽然如果可以延续是一件很好的事情，可是它已经被隔断了，所以才有新的这样方案。然后把那个当时的这个状况还原给各位了，谢谢。好，来，这个副局长来说明。好，那个跟委员还有主席这边做说明报告啊。让今天整个计划是依据102年啊，其实我们文资会有下一个决议。那这个决议里面大概有几件事情要说明。第一个是，我们看到甲乙转官舍在西北的部分的话，当时就有建议要登录，哦，所以这个登录大概只是做历史建筑一些
理由的变更，原则上这次去看，委员也没有太大意见。那第二件事情是，西侧有一部分的废址，两栋比较临马路的部分，那也发现其实它不是原先历史建筑的本体。那委员也大概同意西侧的这两栋的废址。再过来我们看到的其实是东侧与西侧，是今天最争议的一个主关键。在当时其实102年的时候就同意了东侧与西侧，而且建议是6户。所以今天主要为什么委员看到要谈废址，就是依据102年如果做了这个决议，东侧与西侧之后，其实应该要把东边的，我们看到现在东边的要处理完毕，可是当时并没有处理完毕，所以今天才会有这样的废止的提议。那也要跟老师报告，就是当时提的名称叫保存维护计划，其实整个着想的是希望都更跟保存双赢定的名词。那以今天文化资产的名词来看，叫修复及再利用计划。所以要跟老师报告的是，这一阶段为什么没有强制他们提另外的方案，就是主要要解决102年如果没有同意他的废止的话，要整个计划重新提出修复及再利用计划。那这个原先的一个计划可能就会在今天被推翻，就没有所谓的废止案，那照原先的登录范围跟登录的户数再重新提修复及再利用。